这些有图有真相，你还笑得出来？你信吗？就这照片放到马路上，你随便给人问问，谁不信呢？隐情呢？前因后果呢？你对我的信任呢？信任是需要基础的，可是你欺骗过我。我欺骗你什么了？你跟姐姐在一起多长时间？3年，不是3个月。你们每天上下班一起，车里坐的只有你们2个。你要是问心有愧，你为什么不敢跟我坦白呢？不然呢？不然你就是想玩火，你就是享受暧昧，你享受拖着，你脏心烂肺你。你解释啊！又收拾东西是吧？哎，用不我帮你啊？有能耐你解释啊！别收拾东西啊！手机别忘了，别到时候联系不上你。理亏了吧？词穷了吧？我跟你说，沈明宝，自从你当了申总以后，你整个人就膨胀了，就不知道天高地厚，这个家就称不上了。你是不是没想到啊？闹到离婚的地步，没想到吧？还有，我离了婚，我大不了一个人过，你离了婚也找个比我好的，不可能。哎呦，钥匙都不拿了啊？这是跟谁示威呢？杨正，阮清的拳头重，挨了打容易轻微脑震荡，所以我现在原谅你语无伦次、胡说八道。我给你16个小时时间冷静，明天下午，啊，不对，是今天下午，咱们民政局见，好聚好散。不用冷静，直接民政局见。户口本呢？拿出来。户口本我锁起来了，好事拿，坏事我不拿。人家夫妻吵架，床头吵，床尾和。你们俩倒好，一吵架就要去民政局，中间过程呢？啊，大妈，我嫂子都出轨了，我哥哥哪要不离婚，哪要忍着？你闭嘴！杨曼曼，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出轨了？我2只眼睛我都看到了，你自己扑上去，你那么主动的。成年人说话是要负责任的。哥哥，你看他还要打我。妈说的对，你就是个小妖精，这个家迟早被你拆散了。早知今日，我当初绝对不会收留你的。哎，搞全楼这是我家，她就再不是个东西，那是我妹妹，我收留她是应该的。你少说2句吧。反正要走就是你走。行，我走。妈，您保重，别被小妖精气坏了身体。你不能走，不能走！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你想干什么？你不用拦着他，让他走。你让他走。干什么？想干什么？离婚。我追求你，就像拿着5块钱的优惠券去买玛莎拉蒂，是我自己不自量力了。你现在才发现，晚了。你早晚都会离开我的嘛，那不如我先离开你。你送我的东西都挺贵的，我一样都不带。公司股权变更，你随时通知我。那我付出的真心呢？你在我这儿付出过真心吗？你只不过把我当成一个卖相还不错的包。想起来了，拿出去拎一拎。你从来都没觉得我会成功，连成功的概念都是你灌输给我的。你从来都不相信我。我怎么没有相信过你了？当初我爸百般阻挠，我们不也挺过来了吗？为什么我们现在结了婚，你反而要这样对我？陈同刚，我为你付出了这么多，人人都不看好我们在一起，我顶了多大的压力？我好不容易帮你把公司收拾得有模有样，我为了什么？我还不是为了我怕别人看不起你吗？是我自己看不起我自己。我是谁呀？我已经把自己给丢了。陈同刚现在已经不是陈同刚了，陈同刚是你养的一只小奶狗，你让我转圈我就转圈，
让我作揖我就作揖，你给我2块饼干，我就可以跪在地上冲着你汪汪叫。主人啊，你对我好，是想把我训练得更好，然后带出去给别人秀的。你就是这么看你自己的。行，你要是这么介意，咱们俩就离婚。给我阮清的微信。那明宝会不会是被冤枉的呀？你可是我亲妈啊，你胳膊肘子别往外拐。不是，你看他昨天晚上啊，嗓门那么大，眼珠子瞪得老圆了，替自己辩护的振振有词，不像是做贼心虚。那可不一定吧？你别给我乱。照你这么说，这嗓门大，分贝高，说的就是实话。你还真是把，你轻点儿，轻点儿。你真把你自己当测谎仪器了？哎呀，不是，你好好想想，真的，会不会冤枉他了？可能性很低，又是人证又是物证的。你闭嘴！你轻点儿。我觉得你媳妇儿她没时间出轨，真的。你别听那小子一面之词，还有那张不清不楚的照片，你就这么一口咬定了，万一要是真是误会了呢？八九不离十。我跟你说吧，你不是不相信你媳妇儿，你现在是不信任你自己。是真的，从你休假在家以后，你像丢了魂似的。看吧，现在又闹了这么一出，我看你怎么收场。我怎么想说话？不要离个婚啊！我晚饭了。没有。你到底站哪边？你站哪边？真是血浓于水的情人啊，患难见真情啊！昨天晚上沈明宝跟谁在一起？我如果沈明宝出轨了，你不能包庇他。你们男人的脑子是不是都坏掉了？都有背叛妄想症啊！薛可欣，你是不是跟沈明宝串过口供？我知道你想保护他，我给你发张照片，你自己看看。有图有真相，有图也不一定是真相。我也发张照片给你啊。阮清可是我朋友请来演戏的。
哪张是真的？这2张啊，都不是真的。你看啊，这张是借位的，这张是排练的。哎，这照片谁拍的？能发给我吗？不能。毛病。不过你别说啊，这照片啊，真的看不出来是借位的。哎呀，你们都有毛病。没事借什么位呀？还排练？是你呀，妈。进来吧。哎。把门关上。哦。来吧。好。叔叔阿姨们打牌呢。废话，这不是打牌是打球啊。妈，您看，我是专门来赔礼道歉的，要不您就让明宝出来吧。他没来我这里。他不来您这还能去哪儿啊？我告诉你，杨铮，这次可不是赌气吵架这么简单了。你这是对你老婆缺乏最基本的信任，你知道吧？不是我说你，哎，看你妈妈那种霸气的人，怎么能生出你那么个小心眼的人？说得对，说得对。冲动是魔鬼。你拿把刀子狠狠地戳了他的心窝子，不是那么好挽回的。妈，我这不都上门来求原谅了吗？您就让明宝出来跟我回去吧，给我个机会。下午去民政局，你自然就见到他。哎呀，行行了，别说了，好好打牌，好好打啊！来吧，你来。妈，那我把东西放桌子上了。妈，那我先走了。哟，来，叔叔阿姨，我先走了。您好，你好，我找一下简宁。请问您和简总有预约吗？没有，你就跟他说是明宝的老公找的。谢谢。快点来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我帮你吧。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原来是你啊！有何贵干？想找你聊聊。请讲。你就是我老婆的前男友。是。你们在一起多久？3年多吧。中间分开过吗？谁不是分分合合的？了解的够细的呀。啊？那你跟我老婆，在我们结婚之后，还有暧昧关系吗？哎呦，那就得看你如何界定暧昧了，是吧？为什么要藕断丝连呢？工作需要。你女朋友跟我说，你电脑里有我老婆一张照片。我电脑里有很多人的照片。打马赛克那种。我要说没有，你信吗？都是男人，我就直说了。
忘记前任是对前任最大的尊重。照片该删删，人该拉黑就要拉黑。我不这么认为。你今天必须把照片给删了。删了。你怎么证明？我为什么要证明？你个流氓！是个电脑吗？今天不信，照片我删不了。叫保安。我已经到民政局了，你到底还来不来呀你？我跟你说，我还有2波客户在会议室等着我呢。二位确实考虑清楚了，想清楚了。不过呢，新的民法典有一个关于30天离婚冷静期的规定，我需要给二位普及一下。你送我的东西还没带走吗？我送给过你什么，都是你送我的。情人节的红酒还在柜子里，还有你送我的迷你包和项链，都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，扔了吧。童刚，我们俩在一起错了吗？成年人不分对错的，只看利弊。冷静一下挺好的，感觉会有一个新的开始。没去就对了，去了才傻呢。你再扶个碗，你老公啊就回来了。要不然你先帮我铺垫铺垫。我怎么铺垫啊？你们仨备注我不是有个群吗？就在群里先把我骂一顿，然后你再说生平的事儿。行了，你试试。行。明宝，我是妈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吧，我觉得你特别辛苦，真的，我跟你说话都不好意思。你说我儿子杨真哈，你说那么大个男人啊，他太不像话了，太不会体贴人了，是吧？都是他的错。我跟你说吧，不过呢，他其实他也挺难受的，真的哈。哎呦，他都病了，知道吗？他发烧烧得很高，哎呦，退都退不下去。明宝，你就回来吧，你就那什么，就看着妈的面子，行不行？求求你了啊！我说的是真的，要不信我给你拍张照片，你等着啊，等着。我把药也拍上啊，别动。行了，不干了。你看看啊。老婆，都怪我小的时候没好好补钙，所以长大了以后才缺心眼儿。我罚我自己跪键盘。你要是觉得跪键盘不满意的话，我就去跪电子秤。
社畜小杨和加班小沈的爱情故事还会更新吗？老婆，要不然，我去给你买臭豆腐吃吧。老婆，臭豆腐得趁热吃，在现场吃，要不然这样吧，我现在就去臭豆腐店等着你，你赶紧过来，我们两个说好了啊，不见不散。哎，老板啊！哎，怎么这么早打烊了？下这么大雨，该收摊了，太晚了，明天再来吧。哎，你刚才有没有看见一女的过来啊？我那顾客多的是，女顾客也挺多的。哎，就是嘴唇薄薄的，桃花眼儿，长得还挺漂亮。没印象。哎，老板，我看你油还在呢，要不然你再帮我炸份臭豆腐，就炸1盒的时间，再等一会儿行不行？行吧，谢谢啊。看你这么眼熟啊，肯定是老顾客。谢谢啊，老板。跟你说，还是这家臭豆腐好吃，臭味能传10里啊！就你这奇怪的重口味，在我之前吓走多少姑娘啊？哎，我说，我就吃这臭豆腐，你就吃这蒜蓉辣酱，绝配！这辈子就这么吃吧。冷不冷？哎，老婆，你看啊，我已经到这个臭豆腐摊了，就等你了啊。来，全给你啊！来，你这豆腐，好了，回见啊！哎，老板，老板，你等会儿，跟您说实话啊，我是跟我老婆约了在这见面。你要是把这摊给撤了，我跟她这面就见不上了。你有老婆，我有媳妇儿，我媳妇儿在家等着我呢。哎，老板，帮帮忙好不好？哎，老板，等等。大妈，这雨下得这么大，我哥还发着烧呢。你是盼着他俩和好啊，还是盼着他俩散伙啊？那我当然是希望他们两个和好了啊！就我哥这条件，找我嫂子那样的已经相当不错了。你几个意思啊？什么就叫相当不错了？我告诉你吧，他俩要是散伙了，你至少得负1半的责任。不关我的事吧？怎么不关你的事啊？是你冤枉你嫂子吧？啊！现在又跑来充好人，两面派，唯恐天下不乱。老板，还没收摊呢。我这好说歹说呀，说的我是口干舌燥，声泪俱下，老板才把这个牌子给我留下了，还饶了我一个小板凳。我跟你说，为了等你，我差点把人摊儿给盘过来，我差点没改行去卖臭豆腐。我告诉你啊，窗口期已经过了。只要这牌子还在，窗口期就永远过不了。看看这伞，婚姻就是这把伞，新人就像骨架
架要是散了，婚姻也就散了。一块破布能遮风挡雨吗？老婆，你说话还是那么有哲理。你看，我去花店给你买的花，这花代表热爱真切，也有为爱道歉的意思。所以我觉得，只要爱还在，婚姻只是个形式。这算是骨架散了，咱也能给它接回来。夫妻之间的信任呢，薄的跟纸一样，脆的跟鸡蛋壳一样，一碰就破。你别上纲上线儿啊！你还回嘴？老婆说的是。吵架费钱吧？我这么会过？果汁来了，给嫂子的，给我的，这么殷勤干什么？我乖嘛。你是怕我找你算账吧？你不会的，宰相肚里能撑船，你的肚子能撑宰相。我已经把照片删了，不信你可以检查我的手机。你还裹乱吗你？不裹乱了，不裹乱了。还挑拨离间吗你？我是最支持家庭和谐的，从今以后我就是家里的小胶水，哪里有裂缝我就往哪里钻。行了行了，快出去吧，跟嫂子聊两句。这。爸爸。你觉得这儿怎么样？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没看到这儿全是玫瑰花。爸有些话想跟你说，但一直都没找到机会。虽然说在结婚这个事情上，最后你自说自话的把自己给嫁掉了，但是连一场婚礼都没有，那怎么行呢？爸爸必须给你补办一场最盛大的婚礼。到时候你看见那个湖没有？你看在水上，我会在那儿准备一艘豪华的游艇，陈同刚跟一个教练在飞机上跳伞，跳到这艘游艇上，跪下来向你求婚，你说好不好？啊？不必了。可心，当初之所以不同意你跟陈同刚在一起，那是因为我觉得你们俩资源包是不对等的，你们俩差距太大了。在我的眼里，我觉得他就像一个毛头小孩一样，你怎么能把你的终身幸福交给这样一个人呢？所以我一直认为你是在跟我赌气，直到我看到知瑞天杰这个月的报表，你说的没错，这个孩子很有潜质，是我看错眼了，而且他现在还年轻，对不对？他还有成长的空间，那爸爸就应该爱屋及乌。你今天是怎么了？当初把我结婚证撕成拼图的可是你呀！是，哎呀，爸爸这个人就是有时做事情，但是你要相信我的出发点是好的。我再给你说一个小秘密，爸爸在法国找专门最顶级的设计师给你设计出的婚纱，到时我的女儿漂漂亮亮的穿着世界上最华丽的婚纱出嫁的那一天。你现在怎么成了好人了？晚了，我已经和他分居了。你怎么之前什么都没告诉我呀？为什么？是不是陈同刚欺负你了？是不是啊？他没欺负我。那你为什么这么做呢？
因为人人都觉得我们俩不适合在一起，到最后连我们自己也都相信了。你这搞这么大重量是几个意思啊？要以30岁高龄冲击奖牌啊？最近睡不好觉，想让自己的身体再累点儿，这样就能睡好了。你们家小陈儿好几天都没来公司了。我让他出差了。女总裁亲自打理政务，小陈成了吉祥物，他还出什么差啊？我让律师重新拟了份增发股权协议，你回头签一下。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，以后只有薛董，没有陈董了。来了，姐。哎。你好啊，请问是买房还是租房？曼曼，是我呀。请问我们认识吗？认识呀，我是华盛东方的，你哥的同事小刘。就是上次你哥误会我欺负你，把我打了一顿的小刘。你看，这个熊猫眼是我。哦，你就是那个倒霉蛋。哦，我是为美女挨打，我心甘情愿，要不然你哥他肯定不是我对手。哎，曼曼，你在这上班呀？那个，咱俩加个微信呗。下次吧，下次出去一下。哦，那我中午再来找你，我请你吃饭。好，再见再见。你很喜欢喝杨枝甘露啊？嗯，不喜欢你还点啊？因为他姓杨，你也姓杨，你俩是本家。哇，这个是我听过最好笑的把妹台词。你拍我干嘛呀？侵犯我肖像权。这张照的挺好看的，而且我还用了美颜，光线特别好。你要不要？要的话，你加我个微信，我发给你。可以啊。好嘞，我扫你。欧了。嘿嘿嘿。嘿嘿。单数不对，单数，双数。甄大夫，你怎么不找我来看病了？我已经好了。你肯定没好，杨正，我给你准备了一整套治疗法，用最科学的方法治疗你心病。哎呀，我好了，其实我都没病。病人都说自己没病，那没病的人还能愣说自己有病啊？我跟我老婆现在挺好的啊，拜拜啊。哎，你还会来找我的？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好了，开始热身啊！好了，跟我做好，跳。互联网公司的年轻态已经严格到容不下30到35岁的中年人了。那些求安稳的人，第一个被干掉。
哎，曼曼，你跟这个刘云川什么时候加的微信啊？今天碰到的。我看你每个朋友圈他都给你点赞，这小子是不是对你有意思啊？舔狗那么多，我哪知道啊？哎，杨真啊，你这假放这么长时间了，你们领导几个意思啊？什么时候让你回去上班啊？啊？我这是带薪假期，公司白养我，何乐而不为？那你等一会儿不老在家里歇着呀，是吧？那个刘俊川前2天怎么上班了呀？你说什么？刘俊川回去上班了？听他前2天跟我说的呀。换动作了啊！好的，哎，有请来，1、2。对，郑哥，这休个长假，睡上几个囫囵觉，这不是好事吗？我前2年的假期全都没休，全白费了，我都快羡慕死你了。我自虐行不行？我休假超过3天，我心里就发毛，行不行？更何况现在产品大规模召回，这个节骨眼上谁能踏实？哎，是。哎，郑哥，你是怕点卯的时候不在场，怕背上这口黑锅？你是个单身男人，你不懂。作为家里唯一的男人，中流砥柱，有2件事情不能出问题。第一是身体，第2就是工作。哎，这嫂子也是女强人呀。你嫂子她是外强中干。郑哥，我一个小员工，食物链最底端的小生物，我怎么可能知道高层的人事安排呢？就没有什么小风往你耳朵里吹啊？这还真没有。哎，不过你可以问问吴总啊，他跟你不是球友吗？我肯定也会帮你好好打听一下。郑哥，那个曼曼现在是不是还没有男朋友啊？你想干嘛？不是，我是还记着你跟我说过的话呢。我说什么了？你说让我对曼曼负责。我说过吗？没有吧？回来。我认识你，徐小姐好。通知所有中高层马上开会。好的。沈总是智瑞天杰的神经中枢，而我是公司的大脑。从今以后，所有人向沈总汇报，沈总向我汇报，有问题吗？没问题。好，那我们进行下一个议程。沈总是智瑞天杰的神经中枢，而我是公司的大脑。从今以后，所有人向沈总汇报，沈总向我汇报，有问题吗？没问题。好，那我们进行下一个议程。你今年多大了？都用什么品牌的护肤品？我24，我用米贝尔，我是成分党，不小心搭配。你呢？多大了？都是在哪儿买衣服？我今年22，李佳琦卖什么我就买什么。我也是。那你们都是从哪些地方获取的消费信息？各大流量平台。对啊，一些小视频推送啊，淘宝啊、小红书啊这些软件上。这说明什么？电商10几年来高速发展，消费者、经营渠道还有供给侧，都发生了重大变化。所以我们的思路必须要调整，放掉那些传统的大客户，
我们要集中力量去做那些风险资本助推的新消费品牌。薛董，也未必吧。咱们好不容易接下来的大单子，不用这样就放掉了吧？传统客户能接受新的打法吗？你们接触到的人连定价权都没有，随便改一个东西就要反馈半年，再测试半年。你们告诉我，就这样还怎么直接接触 C 端？关上门。以后不要当众质疑我的决定。以后也请你发布决定之前跟我商量一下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你的 CEO。决策层面，一个企业只能有一个大脑。你是不是闹分居受刺激了，跑到公司来找存在感？谁说我分居了？听你们家陈东刚说的。沈明宝，你跟我玩谍战呢？你知道还装作不知道，演得真够过瘾的。我理解你，女人都是感情动物，只有当感情缺乏的时候，才会去追求感情以外的东西，所以你就跑到公司来找存在感了。我在我自己的公司刷存在感，你有意见吗？我当然有意见了，你这是在质疑我的专业。我定策略，你执行，这是你的本分。所以你给我的定位就是来给你打工的，是吗？本来就是。好的，老板。老公，老公，我渴，我要喝水。我要喝水。薛小姐，薛小姐，薛小姐，你喝多了，我给你做个醒酒汤吧。我要喝水。啊，好，喝水。老婆，口渴了，喝水吗？来，老公，我好难受呀。难受就喝点水。你这杯子怎么这么丑呀？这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，你还被这个杯子气哭了。是被丑哭的吧？薛小姐，来喝水。水来了。王姐，不好意思，这么晚打扰你，快去睡吧。没事的，有什么事叫我啊。怎么物极必反啊？啊，体力又变差了，不会放水了吧？啊，我老婆天天给我吃生蚝，你懂的。哎，老婆，啊，怎么了？咱们公司最近就没什么风吹草动。什么风吹草动啊？大老板什么时候叫我回去啊？天危难测，我上哪儿知道去？你说咱俩多少年了啊？这个时候你不帮兄弟打探打探啊？哎呀，哎，你别叹气呀！产品大规模召回，所有人啊，忙得跟孙子似的。不是，那这个时候我更应该回公司啊！我得为公司出一份力啊！出什么力呀？就没什么小道消息？老板啊，
我冒死给你透个底儿啊！我得到一内部消息，说公司呢可能要空降一个副总过来呢。空降副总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什么很正常啊？这副总做技术的，你说这传递一什么信号？什么信号？你说什么信号啊？你现在体力差，这个人情世故更差。你说来了之后不搁技术部，搁哪？搁技术部就搁技术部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有什么关系？但你现在占着人家总监的坑呢啊！万事皆有可能，小子啊！哎，我可是刚跟大老板续了合同啊，人家又没说一定要开了你，也许把你调到华北区。要是不愿意，你就辞职。我跟你讲啊，公司对上一任财务总监就你干，明白吗？嗯，可千万别说是我说的啊！哎，来呀！这一天打电话的指标50来个，完成了几个？打了3个，2个占线，1个没接。给你个任务啊，现在马上去玫瑰园西区6单元102拍几张照片回来，挂网上。这个任务完成不了啊，这个月底薪减半。哦。老大，玫瑰园不是不让进吗？对呀。大哥，你心情好吗？放我进去嘛，我去看看房子。你们公司的一律不让进。为什么？领导规定。哎呀，大哥，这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嘛，你就行好，放我进去一小下，可不可以？不行。哎，张磊，哎，小张，帮我开门啊！哎，不说了吗？不让你进。你可怜，我心情好，放我进去好不好？大爷，你别走，底薪都没了。张队，有人闹事儿。哎，这不是杨曼曼吗？顾伯伯，干嘛呢？你这是？我要进去拍照，他们不给我进。你先下来。哎呦，这孩子你怎么什么都不懂啊？你们公司跟这个小区的物业是有矛盾的，他不可能让你进。啊？谁让你来的？我们主管。我看你们主管是诚心刁难你。那怎么办呀？我完不成任务的话，我就没底薪了。你这样，你听我的，你把工作服脱掉，我带你进去。哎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他为什么不能进？顾大爷，他们公司的人不能进咱们小区。我不管他是哪个公司的，这是我亲侄女。开门。来。知道了吧？你大爷永远是你大爷。您请。好。高处。这样拍出来的广角啊，显得房子大，是吧？哎，对，低角度。今天谢谢你了，顾伯伯。没事。咱们合影一张吧。好。比心。这个手是这样交叉。这样。哎，3、2、1，比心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这个东西我一会儿给你送过去吧，我现在吃饭呢。顾伯伯，今天真是多亏你了，这顿饭我请，要是不够你再点啊。行了，你挣那点工资，还是我来吧。哎呀，你别吃了，赶紧回来，着急用呢。
好好，我知道了，我尽快好吗？工作要是不太顺利的话，不如换个工作。嗯，现在什么工作顺利啊？你看我姐，每天忙得3餐颠倒，还有我哥，这才休息几天呀，他慌得跟丢了魂一样。忙也得忙到点儿上，你那个主管明摆的是在耍你啊。吃饭。嗯。看我干嘛？脸上有东西吗？我就是想到我爸爸。以前我跟他吃饭的时候也老玩手机，他也不让我玩。你的事情呢，我听说了一些。甭管怎么说，咱爷儿俩也算是有缘。这样吧，吃完饭我到你公司去一趟。好。这个以后少点这种油炸的东西不好。但是油炸的好吃。你不让我进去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知道，我们钱总说了，他父亲姓钱，不姓顾。他说他父亲姓什么？姓钱。顾师傅，你确定这老板是你亲儿子吗？当然了，那还有错啊？哎，小张，小张。顾伯伯，您怎么来了？你好，你好。哎，这是我们家一个远房亲戚，在你们公司上班，净受欺负了，帮我关照关照。好，回头我给他们主管打个招呼。谢谢你啊。那您要不要跟我进去喝杯水？你看这样我进得去吗？啊，我进去还不够丢人的呢。行了，交给你了啊。好，再见。啊，再见，顾伯伯。好。粉红色的外套呢？老公，你看见了吗？我粉红色的外套。啊，我帮你换。哎，我跟你说话呢。闯了祸了，出了轨了，结了仇了，银行卡丢了，你失魂落魄的。别瞎猜了。工作的事儿怎么样了？我现在觉得我手里的饭碗有点不太牢靠。那个小刘和老吴，他们怎么说的？都支支吾吾的，什么都没问出来，这正想办法呢。哎，你不是认识我大老板的老婆吗？你帮我去打探打探呀。我不认识啊。你怎么不认识啊？我们结婚的时候都来过一次，还有一次我们公司家庭聚餐，就是。哦，特迷缘范儿的那个女的是吧？对。我试试。要不怎么是你优秀？你刚才找什么来着？外套啊。什么颜色呢？粉红色的。哪儿呢吗？那红是那件吗？嘿。你什么时候辞职啊？我不辞了。今天顾叔叔来了，店长对我超级客气的。顾。他给我做的职业规划，还教我怎么积累经验。他还说什么了？他还说他这里庙小，让我先待着，等有了更好的发展机会再离开。我觉得他是真心对我特别好，让我想起了一个人。你爸。早点休息。我不敢吃，真的好吃。好的，好的，够不？够了。可以啊。
女士您好，这是我们对夜间就餐的单身人士准备的陪伴服务。陪伴？有他在你的对面，你就不孤单了。你从哪儿看出来我是单身女士？没关系的，女士。如果你觉得小熊公仔不满意的话，行了，我们还谢谢你，我们一起的。不好意思，先生，祝你们就餐愉快。不是说好去接你的吗？怎么自己来了？手机没电了。躲着我？笑话，我躲你干嘛？你喜欢吃火锅吗？他最爱吃火锅。我问的是，你喜欢吃火锅吗？我最讨厌吃火锅了，吃完了一身味儿。我喜欢吃分子料理。巧了，我也喜欢吃分子料理。分子料理可以让人类从微观世界的角度重新看待事物。错，你喜欢吃分子料理，是为了占据鄙视链顶端。唉，行了，回家吧，何必勉强自己呢？我还没吃呢，多浪费啊！你都说了呀，吃完了一身味儿，我送你回家，走吧。这些东西打包回去给你家阿姨吃吧。好了，来。俗话说得好，床前明月光，废柴陈同刚。来吧，唱一首。不唱了。那这样，你吃点东西，这里的卤肉饭听说特别好吃。服务员，请问先生还需要点什么？给我来一份卤肉饭。帮我给可心打包一份。不是，你说谁没？刚仔，是这样的，你们俩呢已经分居，别再藕断丝连，行吗？先生还要打包吗？你好，您的外卖。我们没有订外卖呀。不可能啊，地址是这儿。不会吧？你搞错了吧？你再看看仔细。王姐，哎，怎么了？薛小姐，你有点外卖吗？没点啊。他们送过来。不会啊，你看地址。陈先生。哦，是我订的，谢谢啊。祝您用餐愉快。哎，哎，你刚刚不是说你没订外卖吗？我忘了不行。先生，请喝水。谢谢。以前怎么不知道你喜欢吃这种东西啊？这种东西怎么了？很好吃啊。不早了，我方不方便在你这儿借宿一晚？为什么呀？别误会啊！明天我早上有一个特别早的会，你们家这不是离公司比较近吗？比较方便。我不方便。你不是已经分居了吗？分居怎么了？分居了我也不方便收留单身男士啊。对，是我考虑欠妥当。成，那我就先走了。拜拜。晚上少吃。不送啊。
卤肉饭不错。哪个是你女儿啊？第一排中间那个，太可爱了，跳得真好。谢谢。以后我要是有女儿啊，我也让她学芭蕾。啊，你不是家长？我不是。我们在哪儿见过？詹太太好眼力。你是沈明宝，杨真的太太。哎，妈妈，你看见我跳了吗？我看见你跳了，妈妈觉得你那个三位手太往后了。老师说我的三位手跳得很好。是吗？詹太太真是好专业呀，在我看来，她那个三位手跳得特别好啦。你是谁？要叫阿姨。阿姨，请你吃冰淇淋好不好？我要控制体重。楼上呢，有一家咖啡厅还不错，去那儿聊吧。好。走。可以使劲儿，慢点吃啊，不要弄到身上。嗯。你特意来找我，有什么事吗？非得有什么事情吗？咱们老公在一起上班，我觉得咱们可以没事多联络，互通有无。有事情的话，也可以互相帮助。不想说就算了。妈妈，我游园会的裙子做好了没有？做好了，在这里呢。在这儿呢，你看看吧。怎么没有钻石？说好的钻石呢 Honey， 时间这么紧，我到哪里给你弄钻石啊？哼，说好的呢。不许胡闹。我要扮的是公主。去年游园会，珊珊的公主裙上全都是钻石，我的只有2片，弱爆了。小孩子就是这样，实在没有办法。安娜，阿姨帮你把裙子上面铺满钻石，好不好？好，要像星星一样多。好，像星星一样多。游园会在明天下午哦。来得及。我们好像没那么熟吧？不熟，慢慢就熟了嘛。时间这么紧，费力不讨好，没有哪个裁缝愿意接的。没关系的呀。小钻需要施华洛世奇的。没问题，我能办到。哎，张太太，你带孩子先走吧，我买单。那我就不跟你客气了。别客气。跟阿姨再见。再见。拜拜。谢谢。拜拜。哎，明宝来了。哎，芳姐，可心呢？在卧室里。哦。嗨！10万火急，10万火急！你干嘛呀？哎，你爸是不是送了你一套很多水钻的婚纱？是啊，在你这儿。在啊，卖给我。沈明宝，你疯了你！那可是我结婚礼服，我是要代代相传的。我要传给我女儿，我女儿还要传给我外孙。婚都快离了，还做这梦呢？你欺负人你！我这不冷静期还没正式离吗？那你总不能让我陪着你离吧？我就是让你陪着我离。哎呦，别这样嘛！去，拿给我嘛！快点！哎，行，我给你拿。
我第一次吃到棉花糖的时候，就像看到了白色云朵。从此我就觉得白色的东西都是甜的。甜的吃多了对身体不好。这家婚纱店每一款礼服都是独一无二的，试穿就要好几千，还得排队。我知道。拿来吧你！你这是要我老命啊你！老公都没了，你要这婚纱干什么？行为艺术啊你！我恨你！我全家购买。我缺钱吗我？你不缺钱，你缺爱。我找个人爱你。不是，你又不结婚，你要这婚纱干嘛？我要这上面的水钻。水钻要是没了，这衣服不就毁了吗？这是一次性消费品，难不成你下次结婚还穿它吗？会不会气啊你？你不就要几颗水钻吗？批发市场一大堆呢，你为什么非要我的心肝宝贝啊？批发市场那破玻璃珠子，识货的人看不出来吗？你给我！哎，不行！你再让我穿一次，穿一次我就给你。穿。哎呀，这美也是真的美啊！唉，突然好想喝酒。喝什么酒？红的还是香槟？喝香槟庆祝啊？庆祝什么？新生。恭喜你，重获新生。沈明宝，我恨你。我知道，从小到大你说了很多遍了，可是打也打不散呢。可是我恨你的原因，我从来都没有说过。那你现在告诉我，什么原因？因为你总是对的。你这是干嘛呀？明天你大老板女儿的游园会，我要给她这个裙子呀，上面镶满这个施华洛世奇的水钻。这事儿你干妈帮的？你可别跟妈说。为什么？你跟妈怎么说呀？说你工作快丢了，你这不让她担心吗？那你这一晚上能弄完吗？没问题，躲不过一个通宵。行，我陪你。3点多了，整不完咱睡觉吧，别弄了。那可不行，弄不弄得完不知道，但是总不能留遗憾吧。老婆辛苦了。没事儿，你睡吧。那怎么行了？我给你捏两下吧，坐累了吧？老婆辛苦了。不辛苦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已经找到门道了，我轻车熟路，马上就好了。
你说的对，我们的老公是同事，我们理应互相帮助。是啊，你老公让我老公放了半个月的大假，替我们谢谢他。你家杨铮现在是钦点的背锅侠，马上就要变成妻子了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别吓唬我。我们是好姐妹，我才告诉你的。总公司打算派你们家杨铮去外地开荒。开荒？去哪儿啊？华北去吗？华北去也算一片锦绣了，派他去那儿能叫开荒吗？那是去哪儿啊？这我就不知道了，没问那么细。杨铮年轻，没有孩子，派他去那儿，于情于理都合适。就这么简单？人事调动从来都不简单，好好准备吧。去外地？我们以后不会这分居两地吧？想你了怎么办？万一想你呢？现在呢，交通都很发达，对吧？全国各地几个小时就到了，大不了咱们以后都为航空事业做点贡献呗。飞来飞去的也挺折腾的。这不生米还没煮成熟饭呢吗？要不再争取争取？怎么争取啊？要不你再帮我想想办法？行。今天老婆你刺探情报有功，要不然我陪你整顿烛光晚餐。真的？必须的。好好好好好。好，扫这就行，谢谢。丸子，还有这边，然后这边这个白色，啊，鱼丸，好，谢谢。你好，你好，加3块可以换购1瓶酸奶，有需要吗？小美，好久不见，我给你发微信，你怎么不回我啊？总共15，微信还是支付宝？扫这儿。哦，那我换购1瓶酸奶吧。不好意思，没了。你扫这儿吧。来，下一个啊。来，加3块可以换购1瓶酸奶，有需要吗？好，总共10块。需要袋子吗？我走了啊，拜拜。小美，那你喜欢吃的。你怎么在这儿当上店员啦？托你的福，自从实习公司被端了之后，我就被延毕了。啊？我现在去别的地产公司面试，他们都以为我是那个报警的实习生。那你可以跟他们解释啊，这本来就跟你没关系嘛。有用吗？要不是被全行业封杀，我至于在这里打工吗？我是想帮你来着。送你一句话，不要以为四海之内皆你妈，你捅的娄子，总会有人替你背锅的，成熟点吧。我妈早死了。哎，妈妈，你这干嘛呢？怎么了？我碰到小美了。哪个小美啊？就是我们公司之前那个前台，她把我骂了一顿，还说我害她被全行业封杀。我一直都是把她当朋友的，我就想为她好。你看她吧，就是磨刀舔血混饭吃，对吧？你看你，有哥有嫂有大妈，你们层次不一样啊。那你跟那个薛可欣不也层次不一样吗？真正的友谊是什么？不是没有裂痕，而是满是伤痕却崩不开。没事儿，多大点事儿？你看你哭的。衣服、整洁、球鞋、雪白、发型一丝不乱，完美。走，走。妈，等我好消息。走了啊！慢点儿，路上慢点儿。
了呢？看什么？很闲吗？哎，不是这，那个人事命令呢，昨天下来的，可能没来得及通知你。刚才那个就是我跟你说那个空降下来的 VP 啊，硅谷人才，技术出身。不是，那我干嘛去啊？是这样啊，人事部呢又新设了一个职位，叫质量控制总监。郑子，这回是平级调动啊，平级。哎，不是，跟平级不平级没关系，我就没听说过有这个职务啊。座位在那儿啊。不到黄河不死心，不撞南墙不回头啊！啊！哎，行，你别拉着我就跟他说两句话，我就跟他说两句。老板，我拦不住了。没事。詹总，为什么我的办公桌被人给占了呀？还给我了一个叫什么质量控制总监这么有趣的一个头衔呢？公司策略。那我能问一下，为什么吗？你是失望个为什么吗？年轻人，你不要患得患失。公司对你的职位有其他的考虑。其实你新的办公室现在还在建造当中，那边的风景很好，有野生动物。听说在安静的晚上，能听见10公里外的野狼的嚎叫。那这个你说的美丽的地方在哪儿呢？你家来。什么地儿？美丽的你家来。你要是不想去的话，可以辞职。好的，我今天很忙，1分钟后有很重要的约会。啊，对了，你那个护照别忘了送过来，公司给你办商务签证。詹总，我能问一下，我能知道我自己是怎么输的吗？你连怎么输的都不知道，你怎么可能赢？詹总，我能问一下，我能知道我自己是怎么输的吗？你连怎么输的都不知道，你怎么可能赢？啊，对了，你帮我谢谢你太太，我的女儿非常喜欢她做的手工作品。好的。真哥，什么事儿这么开心？没有，不是，我是听到公司最近有流言，说要调你去国外，真假的呀？啊，这事儿还没最后定呢。哥，你放心，你走了以后，
我一定好好照顾曼曼。我说你乐什么呢？我也会经常去看嫂子和阿姨的，你放心。请进。用专业的知识化解你内心的创伤。你好，我是甄大夫，有什么可以帮到你？甄大夫，是我，杨正。我一直在等你。这个点儿还没下班吧？为了病患身体健康，医者仁心，时刻不忘。10几年前刚上班的时候，老板还叫我们工程师，现在只能降格叫码农。所有大公司都一样，喜欢把有创造性的事情标准化，每个人负责一块儿，还给你备份着，随时都可以把你替换掉，一点安全感都没有。不像你们医生越老越值钱，我们程序员啊吃的是青春饭，越老越不值钱。我也帮公司招过人。都一样，都喜欢招年轻、便宜、能加班的。我现在36岁，在我这个年纪啊，是应该往上再冲一冲，好好规划一下。但是你越往上走，你就发现岗位越少，一步上不去，你这辈子都没机会了。可是我真的不想再继续敲代码了。我也想过想要跳槽，但是结婚了，房贷来了。安逸的舒适圈不是所有的人都有勇气跳出去的。我觉得啊，公司就是一台高速运转的机器，你也不能怪它凉薄，它本来就是这样的。要怪啊，只能怪自己太傻。我也曾经相信奋斗是光荣的。盯着贡献值，就跟盯着高考成绩一样。年度大会上要是得个奖，就觉得是自己的人生巅峰了。可是这些有什么用啊？哎呀，毛用都没有。产品一召回，需要背锅的，背锅侠就是我这样的傻子。职业给你的压力大，还是家庭给你的压力？你害怕的到底是失业，还是失业之后在家人面前抬不起头？其实啊，我没什么问题，就是想找个人吐吐槽。我以后可能也不会再来了，因为我过几天就要去你家来了。等我到那边啊，往这儿给你寄点纪念品。你要出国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说好听点叫外派，这不就是流放吗？但是你要是往好处想，哎呀，他还能给家里多拿点补助，挺好的。我是家里唯一的男人，我什么事得戳着，不能倒下。那也不一定呀，哪里摔倒哪里躺下。躺下？醒来又是一条好汉。今天怎么这么好啊？来接我。反正我也没事儿，父亲在家。你怎么了？有心事儿？那个，我们大老板已经确定了要把我调到你家来开荒了。哪儿？你家来。不是，那这是为什么呀？产品召回不是这人负责任吗？谁让我脑袋大的那几天不在，这口锅正是让我抵上了。这等于还没过堂呢就判刑了。呈堂证供，律师身边，一概全免。哎，李先生。出去啊，小杨。啊，现在带你看房去。我来帮你。啊，谢谢啊，这个车有点沉，不好意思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好，来上车吧。这个去啊。
啊，对对对，在拐角那边做这个就行了。好，做好了。行，准备走了吧。你手干嘛呢？你干嘛呢？你下来！我让你从我女朋友身上下来！你干嘛呀？这是我客户。什么客户啊？他吃你豆腐！我要投诉！你去啊！你个臭流氓！我还报警呢我！你等着，你等着啊！我换家买房的，我不在家买房的。别走啊，李先生！等着。你有病啊！他刚刚真的在吃你豆腐，你没感觉吗？那坐车不得扶一下的吗？有那么服的吗？你为什么要自己骗自己啊？我必须要忍，我没有底薪，没开张就等于没有钱，你懂吗？曼曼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？你以前不是这样子的。哎，你忘了当初咱们是怎么去把那个咸猪手的 HR 给治了的？现在可好，咸猪手都快伸到你衣服里去了，你居然无动于衷。刘金川，你有钱吗？我有啊，你要多少？有钱就买房呗，3居室，2居室也行。买不起啊？那买个开间呗。你连买个开间的钱都没有，就不要在这里叫嚣了，好不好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以后不要再假扮我男朋友了。妈妈，妈妈，哎，需要有个人保护你。我已经没有爸爸妈妈了，没人保护我。现在哥哥嫂子让我住在家里面，大妈也不收我房租，我已经很感恩、很知足了。可是我天天在家里面耍贱卖萌，总不能出来也是这样吧？总不可能一辈子都是这样吧？麻烦让一下，我要去追客户了。让开！我再给你买几件衬衫吧，不知道嫌衬衫有点少。别乱花钱了，倒是你可以给我买一顶草帽，买一双凉鞋，哎，最好再弄个蒲扇，我到时候赶蚊子用。你可想好了，倪家来呀，这古时候发配流放，顶多也就去个玉门关呀、宁古塔的，还嫌远呢。又不是我想去。那这要去多长时间啊3年5载，谁知道呢？3年5载，那我不成高龄产妇啦？老婆，要不你跟我一块儿去吧？我干嘛去啊？我总经理干得好好的，工资拿得好好的，我不去。你根本就不爱我，真是应了那句老话了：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哎呀，你过来，你别那么幽怨好不好呀？我非得跟你去发配流放，我才是爱你啊！我们大老板都说了，不去就得辞职。那辞职就辞职呗，辞职吃什么呀？工作不会再找啊？你老公我今年36岁了，你随便找一个 HR 去可以问一问，哪个公司会要一个36岁的程序员？你不是程序员，你是技术大拿，你又懂架构，又懂项目管理，你说你多厉害呀？是不是？你就是在舒适圈待久了，你不愿意冒险。我这么厉害？嗯。倪家来，沈明宝，你可千万不能头脑发热就跟着去了。这年头可不流行什么嫁鸡随鸡、嫁狗随狗的。我这才结婚多久啊，就要独守空房了，感觉前途渺茫啊！怕什么？干什么？咒我呀你？哼，难道我还祝福你啊？祝福你在倪家来开花结果。我跟你讲，公司要股改上新3板，
到时候拆分业务，一个是广告公司，一个是媒介公司，有很多业务是需要拓展的。你要是走了，就是对我赤裸裸的背叛。我这女儿啊，被我给惯坏了，结婚闹分居都瞒着我。薛东，血浓于水啊，都会过去的。再说了，我觉得可心挺有商业天赋的呀，真的。我给他介绍了几个客户，都拿住了。什么商业天赋啊？就连开小卖部的算账都比他算得清楚。您对他也太苛刻了。薛总，有个文件需要您签字。你好，请问您找哪位？薛董。薛董，请问您有预约吗？见他，我不用预约。赵小姐，哦，请进，请进。这不是苛不苛刻的问题。Hello， 薛叔叔，好久没见。宋文，你怎么来了？好久没见您了，越来越年轻啊！是不是爱情滋润的呀？爱情的折磨。哎，宋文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新招的董事长助理，叫钟启明。启明，他叫赵宋文，我跟他爸爸是世交。这孩子啊，要不是留恋华尔街，估计现在董事长助理的位置啊，轮不到你。你们俩以前认识？我们在美国的时候是校友。啊，好久不见，师妹。好久没见，师哥。来者不善。早就知道你俩的关系吗？铺垫了，说是校友，我师妹。你俩真分干净了？都4、5年没联系了，还想怎么样？我告诉你啊，一定给我保持好距离。保不保持的重要吗？人家现在资源多好啊，要啥有啥，顺风顺水的。听你这意思，还没放下呀，酸溜溜的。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行，进去吧，别出来太久。喂，你好，这里是1个小时能挣1000的平台，对吗？只要用您的身份证信息注册手机 APP、手游试玩、QQ 投票等业务，月入100万不是梦。有什么风险吗？高风险高回报。您要是有兴趣的话，还有别的业务推荐给您。澳门赌场在线发牌，万人在线，火线 PK。什么玩意儿啊？哎，老薛，咱们再喝一杯呗。来，今天薛总可是拿了瓶好酒啊，一起。我薛贵祥这辈子啊，最准的就是我的这个投资的眼光，投什么赚什么，做什么成什么。哪怕你今天在地底下埋2两黄金，1个月以后你去看，你一定能收获1斤黄金。是，来，我们一起敬薛总一杯，来，开个玩笑，来。老薛是厉害呀！来，投资这个东西啊，其实不难，说简单也简单。投资你们知道主要是投什么吗？投资是投人。像宋文这样的人才，他做什么我都支持他。那我先谢谢薛叔叔了。我这次回国呀，是看准互联网金融，确实是个风口。
互联网金融会不会太热了呀？做什么行业要做的话得趁早。如果说等臭大街了才杀进去的话，到时候就剩下残羹剩菜了。薛叔叔，我倒不这么认为。并不是第一只螃蟹才值得一吃，前面有多人的经验可以去借鉴，或成功或失败，不用自己一一试错，不是挺好的吗？我倒是觉得，不管是蓝海还是红海，如果真的有竞争实力，总是能杀出一条血路的。是啊，还不敬薛叔叔一杯啊？对。来，薛叔叔，哎，我敬您。谢谢。谢谢您。老薛啊，咱们这代人的经验啊不灵光了，他们是伴随着这个互联网成长起来的，有他们自己的本能。宋儿确实是有大将之风。这样，宋儿，改天呢到我公司来一趟，把你的投资计划拿给我看看，到时候我们再详谈。啊？不过呢，她毕竟是个女孩子，早晚得结婚了。是。宋安，你有男朋友吗？不急啊，这个结婚呢还是得慎重。这个晚点结啊，总比看不清乱嫁人要强啊。我们一起来敬薛董一杯吧。对，来，老薛，你们喝吧，我上趟洗手间。那赵总来，咱们喝，我敬您，我是晚辈。这，来，也恭喜小赵总，这是生我妻了。你说的这话也确实是有点，哎，都是老朋友，不介意。来吧，喝。蛋白粉增肌粉要不要了解一下？那个蛋白粉增肌粉了解一下。那个我们公司的金牌增肌粉和蛋白粉啊，原价699，现在只要488。哎，蛋白粉要不要了解一下？不要！对健身很有用的，真的。哎，大哥，蛋白粉增肌粉了解一下。小伙子，你身材这么好，怎么会当教练呢？我以前当过，现在没怎么练了。那就搞网上直播卖货嘛。这现在做生意啊，全都是互联网，傻子才搞线下的，挣不了几个钱。你啥时候辞职啊？我为什么要辞职啊？我辞职跟你洗衣服做饭呢？咱俩是夫妻，洗衣服做饭那不是应尽的义务吗？我洗衣服做饭，你给我发工资吗？为什么付你工资啊？咱们家有房贷要还，对吧？咱们还得准备孩子的教育基金，还有曼曼的嫁妆，2边老人的养老金。这些钱我会挣回来的，你就不用操心了。反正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从前有个傻子，他养了一匹千里马，可是他拿它拉磨使。有一天，有一个相马的伯乐专门找到他，花重金跟他买这匹马。可这个傻子呢，打死不卖。他说：“这哪儿是马呀，这是一头驴呀！因为我是从驴肉火烧店给他买回来的。就算它是一匹马，他也得在我家拉磨，拉到死。”我消化一下啊，我觉得人说挺对的呀，那你就给我拉一辈子磨嘛，那舌头已经误入歧途了。喂，薛董，我想好了，N3板上市，我要干股。你不惜打断我的海鲜大餐，就为了说这个？对。行，我答应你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谁让你是我的真爱呢？好了吧？再见。哎，你跟赵颂文是什么关系啊？怎么了？没怎么，
就是感觉你们俩认识不是1天2天了吧？前女友。难怪。为什么分手啊？太强势，不适合我。哎，也是，没有男的喜欢太强势的女人。也不一定，那得看他是不是足够主动。谢谢啊。可心，你知道吗？你不给我机会啊，其实就是不给自己机会。那我想知道，你钟启明又是看上我哪一点了？这么催着我离婚？你心里没答案吗？我明白了，只有我离了婚，你才能够得上我这样的吧？毕竟我是我爸的独生女，而我爸又是几家上市公司的实际掌控人。你是不是一直盼着我离婚呢？等着我没人要，你等着捡漏呢？不好意思啊，我是个人，不是物件，是非卖品。你呀，只是还没明白这个道理罢了。我结婚只有一个前提，就是相爱。像你这种物化女性的人，不要说爱了，我打心眼里反感。可心，那你又凭什么呢？不就是凭你是薛桂祥的女儿吗？总有一天你们都会知道，我薛可欣就是我自己。直播，能信？停铃铃，停铃铃，这个时候别显灵，千万别显灵，别显灵，别显灵。干嘛呢？撅着个屁股。我没干嘛，上厕所呢。你干什么不敲门就进来了呀？不是老夫老妻敲什么门啊？老夫老妻也是有隐私的，好吧？距离产生美。距离产生美，你妈电话接不接？你注意，这厕所没上完呢。上什么厕？喂，妈。2条杠钟队长。什么？什么钟队长？我大姨妈晚了，然后这个试纸上面2条杠。哎，那你有妊娠反应吗？我最近老觉得有点犯困，然后鼻子灵得跟狗一样，闻什么都恶心。不会是炸糊吧？我倒希望是炸糊。哎呀，你明天还是去医院检查一下吧，好吧？这次你可得小心了，你也不是小孩子了，之前又流过产，尤其是跟你们家这神枪手说，不能做的事情千万不要做，你明白我的意思了吗？我们家这神枪手啊，马上要被派到国外去了，我和宝宝都会很安全的。你现在还上班呢吗？上着呢。哦，知道你们白领啊工作压力大，适当的加班是可以的，切记不能熬夜，一定要多休息啊。不用辞职啊？你见红了吗？有没有腹痛？没有。那倒不至于辞职，小心些也是应该的。
主要平时啊营养得跟上了，多注意休息，在家呢你仔细的观察一点，要是有什么不舒服的，就及时到医院来找我。好，谢谢大夫。回来了。啊。怎么了这是？又让人给非礼了？哎，别胡说，工作上的事，郁闷的。怎么了？小妖精费了好大的功夫，陪客户看了几10套房子，好不容易谈成的生意，被他们主管领导私自降了1个服务点，把生意给撬了，竹篮打水一场空。不销单了是吧？哎呀，别难过了，这种事情呢，在职场上是很常见的啊。就是，谁让人家是领导呢？我已经跟他们同流合污了，1个礼拜我扮演了4回买家，我完全按照他们的规则在玩，可是结果呢，还是不行。我老板都说了，像我这样坏过规矩的人，全行业封杀。哎呀，你成熟点儿，生活中这种事儿太多了，慢慢就适应了。我最烦的就是你们这种人，用成熟的名义妥协，用正常的名义面对所有的不公平、不公正。哥，你们公司对你不公平，欺负你是个软柿子，把你送到国外去，你觉得这很正常？啊？好，可以，这是你的选择。可是在我看来，面对所有的不公平都觉得正常的人，才是坏人的帮凶。你们全都是坏人的帮凶，总有一天你们会后悔的。老公，辞职吧。我觉得曼曼说的对，以成年人的方式妥协，他就是认怂。哎呀，我已经过了对天对地的年纪了。行吧，随你便。曼曼她不懂事儿，等她到我这个年纪，她就知道妥协是退一步海阔天空。真哥早。走。哎，真哥早。走。哎，走。保安怎么还没来？应该马上就到吧。哎，你去安抚一下啊！你去安抚一下。啊，我去安抚一下去。走啊，咱俩去安抚一下。麦，等着，一会儿看好戏吧。老板，我帮你把这些都没收了，啊，我一直告诫他们，不要干这种事，要冷静，要通过平。企业要发展，个人也要发展。你可以辞职，但你今天这么一闹，你可以上用人单位的黑名单。你从业10几年，你不希望把自己的一线的奋斗全都白费了。今天这个状况，完全可以把你开除。就算今天没有这么一出，年底的考评，你也会再被淘汰最后的那个7队。这样考量下来，选你下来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当然，选择权还是在你自己。既然你上有老下有小，你就更输不起。你不要被某些人怂恿，当了僵尸。我希望你好自为之。杨真，你知道这个健全的公司，制度化做得越好，越是没有谁是不可或缺的。
我知道。那你知道每年都有源源不断的新血血液，公司并不是非谁不可。我明白。你明白？你还要闹？因为我最讨厌的就是你们这种人了，用成熟的名义妥协，用正常的名义面对所有的不公平、不公正。人总是不能以成熟的名义去妥协，总是对不公平的现象视而不见。你觉得哪里不公平？首先，产品召回责任不在我；其次，去你家来的发展策略无可厚非，但是人力安排欠妥，人力资源是不可替换的。这些不是你说了算。当然不是我们这些人说了算的，都是你们这些做老板椅的人说了算的。其实我对我们公司的企业文化一直都不太认同，个个争上游，总有人被落下吧？落下的人怎么办？不是被淘汰，就是被你们发配去国外。你知道为什么今天大家都不接受去你家来这个结果吗？因为在某种意义上，只要他们去了，他们就被扣上了一个失败者的帽子。如果不成功就是失败的话，那这世上失败的人就太多了。成功的翻译词就是失败。你说的对，那就让我来做这个失败者吧。你要好好考虑一下，你会上黑名单了。随便。你不是上有老下有小吗？我大不了让我老婆养我，我老婆挺能干的。现在都不知道敲门啊？这是品牌重塑的计划和种草拔草的策略，你看一下。还有，明天下午把时间留出来，我约了个场景营销专家，咱们也去看看什么叫做 LBS 场景交互系统。哎，技术方面我可是白痴啊。沈总，你现在还有24小时可以补课。关门。Yes, madam. 今天呢，既然大家都在这儿啊，我呢就宣布一件事情。哎，这么巧，我今天也想宣布一件事情。那你先说。女士优先。我先说。哎，那你那事儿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啊？这就得看你从哪个方向来看了。我这个也得看是从哪个方向看了。就行了吧，你们俩来来回回打什么哑谜啊？有什么话就直接说，赶紧的。你先说嘛。啊，那我先说，
好吧，我来替她说，她怀孕了啊！真的？我要当姑姑啦！啊！哎呀，太好了，明宝，我这次可一定要好好保胎啊！你是有过这个流产经历的，什么都别说了，从现在开始头3个月你在家里躺着给我过。哎呀，没那么夸张，医生说了没有关系的。什么叫没关系呀？是医生的肚子还是你的肚子啊？出了事情谁负责？我跟你讲啊，保胎药必须天天吃。想当初你就是我打了1个多月保胎针保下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又老焦啊！那你呢？啊，你呢？哎呦，说那傻小子要当爸爸，傻死呢！赶紧说吧。我要失业了。啊？大哥，我求求你了，你能不能开快点啊？哎呀，够快了！你是孕妇，这玩意开车不要命啊！哎，不好意思，见下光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有孕妇啊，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。哎呀，快点！哎，等一下，这个空间狭小啊，空气稀薄，咱们限人数，咱就女士优先吧啊！哎，1、2、3，哎，你上吧，快！哎，女士优先，不好意思。好，可以了啊，你们等下一把啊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空间狭小啊，空气稀薄，咱们限人数，咱就女士优先吧啊！哎，1、2、3，哎，你上吧，快！哎，女士优先，不好意思。好，可以了啊，你们等下一把啊。挺麻烦了啊，不好意思。行了，可以了，不差这2步了。早。早。早点。早。防护服。早。来。你不是手机不是？你们公司这么多电脑，安全第一。哎，听话。老大，那个咖啡泡好了，放我桌子上。好。你嫂子现在不能喝咖啡啊！来，给你嫂子杯子，温的啊，千万不能太热。下班我来接你啊，安全第一啊！菜齐了。这怎么全是生的？这不有熟的吗？你把我们当兔子了。你媳妇儿需要营养，这你们就不懂了。我看过一篇养生的文章，他说所有这个主播的蔬菜啊，里面的酵素全部都被破坏了。但是这个黄瓜就不一样了，你们没有感受到它旺盛的生命力吗？你们以后得听我的，要学会养生。我现在要去叫外卖，想吃的跟我来。我吃烧烤，我吃馄饨。好，给我点2个腰子。你怎么没去倪家来啊？这怎么哪儿都能遇见你？这就是缘分啊！倪家来纪念品呢？啊，我辞职了。很好。好什么呀？都失业了。这正是弑父的象征。哎呀，甄大夫，这不是你诊室啊。哎，辞职以后什么感觉？很平静。有没有一种满足之感？满足之后的空虚之感，空虚之后的疲惫之感。你还要继续找我来看病。你是我最典型的病例，你照着母亲的形象找了妻子，证明你有典型的欧迪普斯情节。甄大夫，我真没病。哎，你听我说。哎，你听我说，我马上就要当爸爸了，
很多人呢说男人对这种事情是后知后觉的，但是我现在很有感觉。性别倒错，哎，我特别希望能在怀孕期间检查你的荷尔蒙变化。甄大夫，再也不见。不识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啊。公司需要新的增长点，楼宇广告虽然已经饱和，但是精准投放这块还是有的做的。来，我给你们演示一下。高科技啊！有没有谁想试一下的？我来试试。这个好，这个有点意思啊。明宝，来试一下。这个有点意思啊。还有谁想试一下？哎，我来。这我今天早晨刚搜的，他就知道了，侵犯我隐私。蒋梅，最近有点恨嫁啊。这是大数据的一种渠道应用，它会跟你。你今天必须来产检啊！都拖了1个礼拜了。我要是自己有那功能，我用你来啊！什么马上？你上次也说马上，我在你们公司门口等你3小时。史明宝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样做是对你自己肚子里的孩子不负责任，是对你自己不负责任。快点，儿子等你啊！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要去做产检。产检？天哪，你简直是西施好老公啊！哎，我老公他绝对不可能陪我来做产检。可不是嘛，你老婆简直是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你们老公肯定忙，我这闲着没事儿，我就过来了。这种事情绝对不可能来的呀！你们老公肯定是忙，为什么我替你们老公做点什么？要不然我帮你接点热水去吧。谢谢。我帮你打热水，什么需要交费的单子吗？我帮你们带过去，帮你们跑团。你们有什么需要告诉我啊？我先给你打点热水啊。真好。喂，我会看怎么样了？不能用手机。哦。产检呢？大夫，这是有什么问题吗？我还需要一点时间才能确定。这宝宝是哪儿不好了吗？我上次产检的时候还都好好的呢。等一等。我就说吧，让你别上班，头3个月那么重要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这下好了吧？哎呀，我错了。哎呀，我不是担心宝宝，我担心你，岁数这么大了，身体经不起折腾。都别说了，没完了还。宫内妊娠10周，双胎。双胎？双胞胎？这说谁名堂？哎，你怎么开得更慢啦？哎呀，这挺快的了，咱车上现在4个人呢。不过这一下来了俩，咱们这经济负担可又上去了。哎呀，咱俩能撑。哎，你说这个到时候咱得请月嫂，得请金牌的吧？还得是2个。哎，这个婴儿用品咱得买双份啊。哎呀，完了，草率了，这婴儿车买早了，咱回头给他退了，换个双人的。你呀，还挺有当超级奶爸的自觉啊！呀，人都说了，说我性别倒错。谁呀，嘴这么坏？哎呀，
杨真啊，这俩要是出来了，咱家可怎么住啊？哎呀，没错啊，现在都有点住不下了，一下来俩。哎呀，没事儿，积极更健康。妈，哎，快！今天怎么下班这么早啊？哎呀，我们两个去产检了。哎呦，怎么样？孩子怎么样啊？啊，结果怎么样？您自己看吧。双胎啥意思啊？就是您看到的意思。2个双胞胎。真的，你看这儿一个，这儿一个，哎呦，太好了！你嫂子真厉害，一怀就怀俩，行啊你。那宝宝出生以后，是不是家里都没有我睡觉的地方了？有啊，厨房、厕所、床底下都可以睡。哎，别瞎说吧，快给嫂子倒水，快去。哎呦！哎，干嘛？太危险了！哎，帮着捡一下，捡一下。你不管。至于吗？哎，下班了接你啊。拜拜。拜拜。耶，什么呀？双胞胎。双胞胎？真的啊？哎，恭喜啊！姐夫请客吃饭。没问题。哎，你说你都吃了些什么呀？这一下能怀俩？也就10天一个人形手屋，8天一个千年老参，5天一颗灵芝，3天一只王八，1天一只鸡。你这孩子怀的不是时候，真是。我告诉你啊，我是孕妇，受法律保护的，别拿你资本家的嘴脸对我啊！哎，我这刚找着点成功人士的感觉，你就又给我出难题。问你个事儿，你讲吧，我现在什么打击都能承受得住。有没有合适的职位能够给杨真啊？他吃得了这个嗟来之食吗？所以我说要合适的嘛。我给你推一个猎头的微信。好，谢谢。他是公司的领导层，我的面子他还是要卖的。喂，知道了。我有一个重要的客户要去送一下。哎，这个人在朋友圈里发这么性感的照片，是个正经人吗？亏你还自诩职业女性，知不知道这个年头干什么都要看脸的？我没听说找工作还要看猎头好不好看的。家里的糟糠之夫还当成宝了。跟你这种分分钟结婚离婚的人哪能比呀？我们这种传统的也只能在乎家里的那个了。谢啦。婉儿姐，这儿有个你们老大的快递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哎，婉儿，我昨天管你要的安泰的方案你还没给我。一会儿的，我先把快递给老大送去。那你别忘了，很着急的。老大，进。快递。谢谢。沈明宝怀孕，总经理职位可能出现空缺，还有新曲风。沈大经理如何？告诉过你，徐可欣不简单吧？如此看来，总经理宝座又将易主。老板这边请。薛总，您哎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再见啊！哎，好，再见。你俩先去忙吧。好的。
我这刚怀上孕，你就跟别人打情骂俏啊？什么情况？这个叛徒，这么快就发给你了？我是要吃醋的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个男的，绝对是个渣男。你也得体谅体谅我的感受。你一个孕妇，1级保护动物，还闹过劳务纠纷，谁敢把你当成劳动力啊？我哪儿像孕妇了？你看我像吗？我像吗？我不是个正常人吗？别自欺欺人了，行吗？从闺蜜的关系上看，我恭喜你造人成功；但从雇佣关系上看，这的确是个噩耗。你得允许我找个备胎啊。可以啊，那这个人情得算我的。在戚薇那儿，这事儿得是我主动提出来的。好，好，好，你们师徒俩自己勾兑去吧。行。看，这个是给你的，这个是给宝宝的。你这来就来吧，还带什么东西啊？真是，快坐，快坐，手机给你倒点水。哎呀，你不用麻烦我不可。没事儿，没给你说是没到3个月呢，好多人不知道这事儿，没敢声张。哎呀，确实，这个月份得小心。来，喝水。哎，我听薛可欣说，是你建议我回公司的。那当然了，我嘛肥水不流外人田，当然是要推荐自己人啦。我真没白疼你，正是时候。哼，怎么啦？哎，我当时啊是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现在冷静下来了。还是那句话，只有工作是安身立命之本。我刚工作的时候，你怎么给我洗脑的呀？你还记得吗？工作呢是越付出越有安全感，感情呢是越付出越没有安全感，结果自己挖个坑给自己跳进去了。哎呀，爱情还是要有的嘛。只是我辞职之后呢，我这位老母亲，唯独的化妆机会就是去开家长会，好多化妆品都放过期了。大毒啊，那小胡他现在还那么忠犬吗？哎，别提了。笑面虎这个王八蛋，把这事儿捅给他妈了啊！那你们不就见家长了？见了，怎么样啊？他妈可厉害了呢，见到我就说是我什么老牛吃嫩草，还上手了。你看这鹰爪功啊！哟，这挠挺严重的呀。是啊，这现在还是红着呢。那小胡他什么态度啊？哎，就是一妈宝男。那这意思你俩掰了？长痛不如短痛嘛。行，没事儿，反正咱有工作。这薛可欣啊，马上就新3板上市了。哎，可是毕竟是一个萝卜一个坑，我要去了，你怎么办？薛可欣又说了，咱们排做，分果果。一个分公司呢做传统业务，一个分公司呢做传媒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，互不干涉。合着你们早就想好了啊？怎么了，老公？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，老公？喂，有链条给我打电话，我要有新工作了。客人，小杨，恭喜你啊！你就是那个杨铮啊？什么叫那个杨铮啊？刚从华盛东方出来的吧？啊，你现在名气可响了。啊，是吗？由于你的技术失误，导致了那么大的召回事件，那不是我的责任，这个锅我不背啊。我们不喜欢推卸责任的员工，出了问题就要勇于承担责任。是我的责任，是我的失误导致产品召回。杨先生，我们需要的是一个业务精湛的技术总监。你的研发能力怎么样？我在华盛东方工作期间，带着100人团队主导了4项研发，全部都是封闭开发，一关就是1个多月，其中3项是……我们公司的企业文化是快乐工作，不提倡加班。那最好，我也不提倡加班，所以我也不认同华盛东方的企业文化。但是我们是很看重员工忠诚的。听说你在华润东方的时候就是个刺儿头，还带着员工造反。
我确实参与了，但不是我带的头。我确实也不认同华盛东方的企业文化。具体说一说。首先是以极低的薪资水平压榨新人，不说鼓励加班，但说鼓励奋斗，这不就是变相的加班吗？这种工作方法导致了明明可以在工作时间内完成的任务，还要拖拖拉拉、磨磨唧唧，工作效率极其的低下。因为你不加班，就等于不奋斗啊。其次，是内部竞争，为了不被淘汰，部门之间要竞争，部门内的员工也要竞争。说白了，这是什么？这些就是内耗啊。如果一个新人好不容易通过了自己的努力混到了中层，那他就不可避免地参与到办公室政治里去。所以一旦出了问题，没有人想办法解决，都在找背锅侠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为了保住自己手里的饭碗，没有人敢负这个责任。第三，追求成功，我们不能把不成功等于失败啊。成不成功是谁定义的？不是我们自己，是老板。这样的评价系统本来就是不公平、不客观的。我的人生成不成功，不是取决于老板对我的赞许、公司的嘉奖，而是取决于我的价值能不能最大的体现，我的潜力有没有被最大限度的开发。这些都是需要通过公司和企业放大出来的。所以，我要再找工作，一定要找一个跟我价值观一致的公司。但是很遗憾，我想这个世界上应该没有这样的公司。我闹钟呢？我闹钟没响吗？响了，给你按了，想让你多睡一会儿。哎，我今天见客户路上有多堵，你不知道吗？戚薇不是回来了吗？让她去见客户啊。你现在怀孕了，你让她多照顾你，帮你的忙。谁家公司养闲人呐？我不上班，身上掉馅饼了。你说谁闲人啊？这是微信啊！哎呀，我知道，你是心疼老婆，想让我多睡会儿。还算有良心。哎，你今天不去面试吗？不面了。为什么？不想面了。我早就上了各大公司的黑名单，叫我去面试，跟看活似的，谁敢真用我？哎，我听猎头说有一家公司1试已经过了，等着去2试呢。我去了。帮我拿下手机。那这以后呢？以后也不去了。不想把伤口揭给别人看，大家要看我疼的是自己。以后啊，我就在家给你煮饭、洗衣服、带孩子。这条鱼孕妇吃了最好了。老板，再帮我再拿一条，我媳妇怀双胞胎。呵，一次性完成生育指标啊，有效率。啊，54。不是老板，便宜点呗。行，零头给你抹了，50。这太不爽快了，就抹了个零头。现在生意不好做呀，理解理解吧。那你就帮我套个袋吧。哎，好嘞。哎呀，看不出啊，你还是个好老公啊。现在年轻人出来买菜了，可真不多了。支付宝到账50元。啊，年轻啥？都快40了。谢谢。行，再来啊。
杨正，杨正。 干什么呢？你这是吓我一跳！怎么了？没吃饱？做实验呢。我把楼下超市薯片全买回来了，看看哪种薯片分贝最低，就会通过那样的共振把电视的声音压住。就这么无聊啊？不无聊。起来，起来！我跟你说了，人懒久了就会丧失斗志的。起来，去找工作。起来！2个宝宝说来就来了，咱们还得换大房子呢。民宝的肚子一天比一天大，怎么还指着一个大肚子去挣钱呢？啊？妈，你以为我不想找工作呀？你以为我愿意在家当米虫啊？我去找了呀，人家出事就把我给刷进来了。你知道有人现在像什么吗？就跟这个薯片一样，人家都把我当零食，没人拿我当正餐。儿子，逆水行舟。你要是再给我上这种心灵鸡汤的课，我就离家出走了啊！到点了，我得去上产前准备课了。则退。好，我们拿一片纸尿片，把内折液折出来，好，轻轻的拉动一下。你好，老师，不好意思迟到了。我们这是孕妈课堂，您是？啊，我报名了，杨征。哦，好，那您请进吧，拿一下东西。不好意思啊。好，来，大家都看我啊，我们继续。我们把这个宝宝的腿轻轻的用右手抬起来，然后迅速的将纸尿片儿放到他的身下。基于媒介中心化的传播方式已经不灵了，依靠强势渠道广告轰炸建构起来。老公，我想喝酸梅汤。的形式，慢慢的把宝宝放进去，摇一摇，接触水温，摇2下，好，放到我们的澡盆当中。好啦，各位同学辛苦了，我们先休息10分钟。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最近看那个黄金档，那叫我们都要好好的看看。哎呦，那个剧啊，我是一边看一边哭啊！哎呀，这怀孕期间害怕这么一哭影响孩子的发育。是，那戏看了我也看，太闹心了。但是我跟你说不行，你怀孕的时候一定要保持心态的平和。我跟你说，我有个朋友的朋友怀孕的时候老公出轨了，天天干架，天天干。最后生完孩子畸形，畸形，那最后结果怎么样？离婚了呗，还能过呀？能过吗？哎呀，离婚了！我跟你说，我们一定不要有负面情绪，这样生出来的宝宝才健康。对，不过我不担心。哎呦，我老公是搞金融的，一天忙得很呐，他可没时间出去。我也不担心，我老公4大的。我老婆也没时间，我老婆女强人。
公司马上就要新3板上市了。啊，这么厉害，这么厉害！是啊，我老婆那家伙，但是明天商场里面有什么打折？我带你去。哎，什么打折？我明天没事，我跟你一块去。那个都是女装，去看一下。女装你不懂。什么面？一会儿下课找我。田总到了，那你等我把车停完，送你上去。不用，我自己去就行。你一会儿有什么安排啊？你都不需要我了，那我就出去挣点外快去呗。有人找你姐干嘛？跑网约车。那也行，注意安全啊，拜拜。哎，等，我给你开门。下班见，拜拜。妈妈，我这车涡轮增压，0到100公里加速才7秒，推背感杠杠的。哦。还有我这音响，要不要听听？重低音减脂，不要太爆。还行吧。那个，我这车势是有点糙啊，比起你哥那车差的稍微远点。哎，但是没准你哥那车还跑不过我呢。那跑那么快干嘛？又不赶着投胎。也是。哎，妈妈，你想去哪儿？我带你去。哇，妈妈，这里风景好美啊！妈妈，怎么感觉你心情不好呀？没有，我嫂子一下子怀了双胞胎，家里肯定没有我住的地方了。我就在想，要不找个人嫁了。哦，好啊。你也觉得这个主意很靠谱吧？嗯，你那家庭关系那么复杂，寄人篱下的滋味肯定不好受。哎，不过妈妈，但是择偶呢，你一定要认真考察，仔细筛选，标准千万不要太低，但是适当的也不要太高。你一定要从人品、学历、颜值多方面去考虑。我的择偶条件呢很清楚，就是2个不考虑，一就是对感情不专一的不考虑，2就是没有8块腹肌的不考虑。你懂我意思啊？那个我又没想追求你，你的择偶标准为什么要跟我说呀？你没想追我，那你还总给我的刷宝点赞，3天2头找我。我那是买了辆新车，我想找人分享一下喜悦的心情。哦，那行吧。哎，曼曼，你去哪儿呀？我车在那边。文件我看了啊，不可以，必须修改，按照我说的来。怎么了，小刘？感觉不太对，报警了。稍等，我下去看一下。嗯。怎么回事？对不起，赵董，车胎爆了。叫车。是。赵董，车到了。不好意思，赵董，这是我能叫到最快的车。你好，很荣幸为您服务，请系好安全带。目的地如果变更的话，请提前通知，谢谢。哎。啊？哦。用我去接你吗？啊，我刚接了个单，离你那儿不远，你几点完事儿？司机师傅，
开车能不能专心一点？这要是我家司机一边开车一边讲电话，我早点把他开掉。不好意思啊，也不是你有本事照顾好你自己吗？要没本事就让我来，我一会儿接你去啊。啊，好，先挂了不说了，我这乘客有点不高兴了。好嘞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老婆怀孕了，多说了2句，一会儿您别给我差评啊。人为什么要结婚呢？嗨，不想结就不结呗，不结婚也不犯法。是不触犯法律，可是犯了世俗的法，犯了伦理纲常的法。嗨，现在都喊不婚不育保平安了，谁管你啊？你看我干什么？啊，我看您这个形象应该不愁找啊。凡夫俗子，以貌取人。我觉得呀，您要是单身啊，肯定是因为太高冷了。我回国来才知道，有个词叫做婚恋市场 ，you know market。谈婚论嫁已经赤裸裸的变成了交易，问斤要两，讨价还价。适婚男女已经像地摊上的苹果一样，等着被人挑拣了，卖不出去就掉价。送你一句话啊，要是生活调戏了你，还是得保持幽默感。生活调戏过你吗？嗨，我一直在被生活调戏。跟您说实话啊，我这是刚被开了，这开车现在属于是再就业。什么原因？犯小人吧。中国人总喜欢把人事失败的原因归结为犯小人，借口。哎呀，跟您说了，不信就算了。要是有人像你对你老婆那样对我，我可能会义无反顾地嫁给他，不管他老与丑，结婚与未婚。哼，我对我老婆怎么了？你稍等。我的面，没事吧？什么没事？多有事！你看我这伤。有问题解决问题，你喊什么呀？我这车就倒了，我这面都洒了。你车倒了，你还跟我车滑了呢。我不管，反正你把我车撞倒了。不是我这右转线，我这右转，你怎么能从人行道上过呀？你别信，你这么开车，我有路权的。你去隔离带呀！你要去。我不管。你什么路权？这师傅，来，叔阿姨们，你们给我评评理。叔阿姨们，你们给我评评理。哎呀，快起来吧，起来！我不起来，我腿动不了了，我。行了，快点走了。我这怎么起来呀？我腿动不了了。起来说话。我站不起来了。云宝回来了。哎妈。哎呦，快点来！哎呦，快来！专门给你弄的有机猪蹄儿、有机黄豆，还有机酱油。妈，你快把这端走啊！我现在吃不了猪，闻不了猪，听见跟猪有关的字儿，我有时候恶心。哎呦，是吗？干什么啊？放下。好了，那再换一个。来，酸黄瓜，尝尝。这个不错。哎，来你尝尝。尝尝。哎呀，干什么？这是给你嫂子腌的。我试试毒。你这，哇，好酸！就说让你别吃。好吃，太好吃了。多吃，来，吃。杨铮呢？拉活还没回来呢。你吃吧。太好吃了。哟，回来了。回来，杨子，赶紧的，洗手来吃饭了。你们吃吧，我没胃口。你怎么了？没咋。哎，你别，一会儿我来弄。这几个意思啊？不知道啊。赚钱靠大家，幸福你我他。赚钱靠大家，幸福你我他。成功绝不容易，要加倍努力。成功绝不容易，还要加倍努力。来，大妈，这条路上怎么样？这个小学绿化是不是贼棒？哦呦，真挺好的。到时候我就用这个房间，这里有一个洗手间，小的，上面还有。当当，这是给哥哥嫂子住的。好的，采光也挺好，哎呦，还能看见山呢。老腿老胳膊的，上去下不来，下去上不来。没关系，我准备了好多房型，这就是其中一套。走，我再带你去看。
大妈多大了？妈，年纪大了不让出门吗？《非机动车管理办法》第31条载人规定，驾驶自行车、电动自行车，限载一名12周岁以下的未成年人。您12周岁以下吗？不是，我带我妈去医院看病啊。对，我看是后妈吧。看出来了。要不然你也不会不对她的生命负责呀。罚款。啊？哎呀，都怨我怕打车花钱。就打车花钱，买房子不花钱，还看那么好的地段。你别光看总价格，要看性价比。大妈说了，还要有好的配套。配套特别完整，我告诉你吧。哎，从幼儿园到大学那一条街全搞定了。人家孩子还没生出来呢，你就把人上大学的都给定了。这以后这牙也没长就看上牙科了，这字还没识呢就看上眼科。嗨，未雨绸缪总是没错的。我挑的呀，都是性价比最高、房东着急出手的那些房子。那个地方马上要通地铁了，通完以后还会涨价，1000多万真的不算贵了。多少钱？1000多万。1000多万，疯了吧？不是谁跟你们影学去看这个房子呀？是我。是不是？现在这个家，所有的事情都不需要经过我了。我是透明的，是吧？咱俩聊聊呗。哎呀，我跟你说话呢。聊聊。